才为2020年和黄少谷结婚，夫妻俩婚后育有一个宝贝儿子，时常会在社群平台分享育儿点滴，亲切和网友交流妈妈经的林采薇30日突然在 IG 公开一个喜讯，这是她已经怀上第二胎，即将成为幸福的二宝妈啦。她开心晒出多张儿子拿着宝宝超音波的照片，以儿子的口吻发文写下，我有弟弟妹妹了，以后有人陪我玩，陪我一起长大了，妈妈你辛苦了。黄少谷也开心在社群分享爱妻怀孕的喜讯，他同时晒出老婆孕肚照，发文表示有几次他们夫妻俩聊着要不要生第二胎，刚开始老婆是很犹豫的，因为生产的恐惧非同小可，但想到儿子有兄弟姐妹可以陪伴，就觉得妈妈的辛苦也是值得的。贴文一出，粉丝纷纷留言恭喜他们即将迎来一家四口的幸福生活啦。